Hello，大家好，这一期呢继续更新这个《生化危机2》重置版。好，这边我们要去救艾达了。艾达，艾达，你在哪儿？我在这里。艾达，你都害我担心了一下。我拔不出来。我不确定我该不该。动手就是，这样我可没法走路。好吧，会有点痛啊。忍一忍。这不会破伤风吗？我自己能行。行，放松点，好吗？那么，现在该怎么办？你快离开这里，趁你还走得了。我不会放着你不管，况且你还受伤了。你不明白，情况比我们想的更糟糕。想甩掉我可没那么容易。你保护了我，现在换我保护你。真没发现你那么爱计较。抓住我的肩膀。别得意，菜鸟。好吧，我只是想帮你。当心点走。你想帮忙对吧？我们必须去母巢。母巢？保护伞的实验室就在我们正下方。亚尼说漏了嘴，病毒样本就在那里。要一起去吗？应该能抽空陪你走一趟。来吧，还有正事要做呢。遵命，女士。这缆车能载我们到下面的母巢。我这个手环就是我们的车票。很好，你从哪儿弄的？不过出发了好像就回不去了。总之，我们快到了。所以说那叫什么？警察局的东西物资搜好了就搜好了再出发。这边你看，其实我也没搜。该搜满了吧？我也不确定。我这边有手枪子弹没拿。这条烂腿。我可以背你。不了，那只会让我感觉更糟。唉。先把你看起来更惨。我俩还真的，我已经预教他了。好，不用艾达过来啊，只要我们过来就行了。走快点也无所谓。这个车出发之后就回不来了，所以说最好东西拿完了再出发。这个没东西这趟可能有去无回。对，李阳，做好准备。出发。我东西其实应该也没收集完。本车开往母巢，到达终点站前请勿下车。你知道我想什么？我等不及想看 FBI 彻查保护伞公司，把那些混蛋绳之以法。我同意，不过我得说明白，你可能没有足够的权限，这是归联邦管的案子。等我们拿到 G 病毒后，我还是要单独行动。嘿，李昂，你相信我吗？那你相信我吗？说实话，如果我不信你，你早死了。也对。当时我觉得需要你的帮助，确实如此。如果你能把 G 病毒拿到手，我保证再也不会发生浣熊市这样的悲剧。艾达，你刚刚自己说过，这是联邦案件，李昂，我没有权限。看着我。我现在只会拖后腿，要完成这个任务的话，你是我最后的希望。我不能把你留在这里，万一你碰到了危险，那怎么办？
我没事的，不用太担心我。我必须解决这事，而且我也想再见到你。我有很多活着的理由，相信我。即将抵达母巢。去吧，拜托，我们的时间不多，你会用得上的。好吧。里昂，靠你了。我知道。这个不是 so easy。没东西啊。为了您的安全，门完全打开前，请勿靠近。为了您的安全，门完全打开前，请勿靠近。喂，这防护3层大铁门。安全，门完全打开前，请勿靠近。你这个欢迎来到母巢，祝您参访愉快。这是食堂。但不着急啊，这边可以保存一下。不知道疾病毒在午睡室日志哪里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里面有东西可以捡。割这个，割这个。哦，地图很重要的，有地图还是很方便的。好，没东西了，可以走了。互动不了。仅限授权员工进入。权限不足。访客留步，请勿进入。这种病毒，研究病毒还有访客吗？哇，这个地方屁东西没有。这边肯定有丧尸。这个枪它不配。3枪头。仅限授权员工。又权限不足。访客留步，请勿进入。这怎么跟那个女博士差不多？我们的菜单以最先进的生物研究结果为根据，专为您的医疗需求所设计，请享用我们为您准备的美味健康餐点。爆头。走管道。不过它这个管道好宽敞啊！进入后厨了。哎呦，这边好多东西，燃料没拿。燃油。绕过来了。应该和那个组合一下。哦，现在就权限高了。需要什么东西？咱还没有。可以和它组合一下。但我喷火器确实不怎么用。
我听到什么声音了？好，这边应该就能过了。李医师，卡特怀特局长，请您现在立刻前往东区。嗯。好，那这一期呢就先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G 病毒现在位于西区。